插入到水哥啊，在 S15 赛季开启的时候，官方就表示会上线狄仁杰的幸运积分皮肤，鹰眼护卫队。因为一些原因，这款皮肤被延迟上线。而今天官方将狄仁杰的这款皮肤原画曝光出来了，那也就意味着狄仁杰的鹰眼护卫队很快就要上线了。那么狄仁杰这款皮肤原画长啥样，咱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好，这就是狄仁杰的鹰眼护卫队的原画，是不是觉得狄仁杰帅气很多呢？我们将原画放大后，看到右边有两个人影啊，一个像刺客，一个像法师，这两个会不会是未来会上线的新英雄？男的会是夏晨，女的可能是西斯，也有可能是黄月英，当然这只是猜测而已啊，大家就当娱乐一下就好了。还有就是幸运积分播报和幸运积分肥撑特效，大概会和这款皮肤一同上线。皮肤是达到幸运积分的标准就可以免费送，而播报和肥撑特效目前尚不知获取方式。这款皮肤既然是免费皮肤，那级别应该是勇者级了。出场动作和原皮一样，也没有独立的语音，就凑合着用就好了。那么小伙伴，你们觉得狄仁杰的这款皮肤的原画好看吗？